再跟各位谈一下有关于 SASA 演算法跟 Qlearning 演算法，它的特性是什么？SASA 演算法跟 Qlearning 演算法来说，它都是属于单步演算法。什么叫单步演算法呢？也就是说，你这个 Q 的值的更新，只跟当期的 State Action Pair 以及下一个回合的 State Action Pair 有关，而不考虑以往出现过的 State Action Pair。这什么意思呢？这意思是跟你讲说，你一个 Q 值的更新只跟当下以及未来的一步的策略有关。OK，那至于说你过往之前曾经有过的策略，对于你在更改这个 Q 值时一点影响都没有。所以说我底下这边呢有一张图给各位看一下，比如说今天你在大学的时候，可能在大学没有学好，你这个时候就在大学就被退学了。好，所以说呢，这个时候你在想说，诶，你大学怎么会被退学呢？啊，就是你大学没有学好嘛。OK，啊，这个叫做所谓的单步演算法，也就是说你在考量这个 Q 值更新的时候，你只有考虑到一步，这样子可以吗？好，因为你看哦，你从大学没学好到你被大学退学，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对你的价值 Q 去做更新，那这时候你的 Q 就会得到负值嘛，对不对？因为你被退学了，没有毕业哈，所以说你这个时候你所得到的是负值。这个负值是怎么来的？是从前一个步骤大学没学好而推导过来的。好，你只考虑到一个步骤，OK？好，那这是我们过往的 SASA 以及那个 Qlearning 演算法，它就是属于这样的一个单步演算法。你的 Q 值的更新只跟前一个步骤的状态有关。好，这是属于那个单步更新的一个设计概念。但是呢？One step 足以代表你所看到的一切的吗？哦，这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当你今天知道，诶，你今天大学被退学了，那是因为你大学没学好。可是呢，难道纯然是因为你大学没学好，造成你大学退学吗？哦，其实也不一定哦。为什么呢？因为你大学没学好，有可能是因为你过去高中没有学好。过去高中在上课的时候呢，哦，就好像听到苍蝇在那边飞来飞去一样，哦，那基本上什么东西都听不懂。那听不懂的时候，你高中的底子没打好，因此呢，你进到大学之后，大学又没学好，所以说你大学就被退学。好，那你今天高中没有学好，是因为你高中这个阶段出问题吗？好像也不是，有可能是因为你国中的时候就没学好。国中的时候呢，只知道整天在那边吼打架啊，在那边玩呐、啊，然后导致你国中底子没有打好，国中底子没打好，所以高中就没学好，高中没办法学好，因此你大学就没办法学好，大学没办法学好，所以你大学就被退学。好，那可是呢，你国中没有学好，难道只是因为你国中这个阶段出状况吗？哎，有时候好像也不是如此，有可能是你在小学的时候你就没学好，小学的时候呢，整天在那边玩荡秋千。然后玩跷跷板，那也不知道上课是在干什么啊。所以说，小学的时候底子都没打好，因此你国中、高中的底子就没办法扎实。所以说呢，到大学的时候没有学好，所以大学被退学，那这是有可能嘛，对不对？那可是呢，你小学没有学好，可能也是有原因的嘛，对不对？那小学没学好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呢，你幼稚园没有学好。那有些幼稚园哦，开始教英文、数学、国语、日文这些东西。那在幼稚园的时候呢，很多人就选择开始在那边玩，然后在那边玩东玩西，玩。所以说呢，幼稚园老师在教什么东西呢，也不 care。那所以说呢，造成你幼稚园的时候没有学好，所以小学的时候没有学好。那小学没有学好，造成你国中、高中乃至于大学的时候没有学好，所以你大学被退学。OK，这就是有可能的嘛。好，那你幼稚园没有学好，哎，搞不好也是有原因的啊，对不对？那幼稚园没有学好的原因是什么呢？有可能是你上辈子投胎没有投好，为什么呢？因为你上辈子可能不知道做了什么事情哈，造成你这一辈子投胎的时候，哎，智商有一点的状况，好，所以说造成你幼稚园没有学好，然后因此呢一路没有学好，造成你大学的时候底子没打稳，所以说被退学了。好，那只是说呢，你上辈子投胎没投好这件事情，要追根究底的话，那实在也很难挑得出原因的啦。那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只能去求神问卜啊，就去问问看说上辈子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哦。好，所以说呢，在这边你就发觉到，当你今天这个新的 Q 值计算出来之后，有的时候不太可能是只有因为你前一个步骤的影响造成你有这个新的 Q 值，有的是你之前的某些状态的改变，使得你会有这个新的 Q 值的产生。哦，所以说呢，以这个 SASA 烂打演算法来说，它的设计策略就是我要把之前过去曾经走过的步骤那些相关的讯息，我也要把它一并记录下来，保留下来，来当成是我 Q 值更新的一个依据。所以说，我们就来看一下 SASA 烂打演算法，它改进了 SASA 演算法单步更新的一个问题。
基本上它主要是建构一个矩阵，叫做一矩阵。这个一矩阵里面有 E of SA 这样子一个数值，这个数值它主要是记录过往出现的足迹，而且呢，这些过往出现过的足迹记录，我们在更新 Q 值的时候，我们会使用到。所以说，这个矩阵一来说，它是像底下这个样子哈，一样，这个地方是一大堆的状态 S1、S2 一点点点到 SM， 然后这边有很多相对的 action 哈 ，A1、A2 一直到 AN， 然后呢，这里面很多值哈，比如说。S1 选择到 A1 这样的一个 action 的时候呢，我是不是过去曾经采用过相对应的这个足迹记录，我要把它一并保留下来。好，那这个矩阵里面的所有值一开始的时候呢，把它设定为零，表示呢过去尚未有任何的足迹出现在这个矩阵当中，因为你一开始的时候一定没有过去的资料记录，因此呢这个矩阵一开始的时候一定是设成零。那所以说呢，我们这边这个拉烂打来说，你要去记住过去曾经走过的足迹的话，就是用这个矩阵一来去做一个记录。那这个矩阵一来说，它有更新的原则，它的更新原则是长这个样子。来，我们先从上面这一条路径来看，如果说你现在走到某一个状态，也就是说你现在是在状态 ST， 你今天选择AT 好这个行动，那此时呢你的足迹就是把它设成一，因为代表说目前你正在执行这个策略，也就是说呢你在当下好这个状态时你选择了某一个行动某一个 action， 那此时呢你这个足迹值就要把它设成一。那反过来，如果说今天好你是执行到某一个循环，那你之前曾经有过的那些足迹记录你就要做递减的动作。好，所以说你们看一下后面的这一串齁，这个 gamma lambda 乘上 1t 减 1， 然后 of SA， 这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说呢你的过往足迹啊齁在时间点 t 的时候要衰减掉。那只是说它的衰减来说，我是靠两个参数去做控制，一个是 gamma， 一个是 lambda。好，所以说各位看一下哦，这个 1t of SA 代表说你本阶段的状态行动，对，就是 state action pair。就是在这个时间点 T 的时候你的 state action pair。 好，那这个 1T 减1的 SA 呢，代表说呢是在你本阶段之前、哦、在这个阶段之前你曾经有过的足迹记录，那你过去的足迹记录应该要有衰减嘛？为什么呢？因为基本上它的更新原则是这样子，越久远的记录影响程度应该要越低、哦、这是它的一个设计原则。只是说呢它的衰减的程度要怎么去做评估呢？它是靠这个 gamma 跟 lambda 来去做决定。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lambda 是什么。这 lambda 的话呢我们称之为衰减参数，那这 lambda 值是介于0到1之间，那这个 gamma 叫做折扣因子，那就是我们在前面在谈那个 Q-learning 的时候跟各位提到过的折扣因子，它的意义是一模一样的、哦、那所以说这整个公式、哦、我们来看一下、哦、本次若有出现某一个 state action pair 的话，则将其足迹记录设成一，也就是说假设你目前已经走到某一个策略状态的时候，那这时候你就要把那一个记录呢把它设成一，也就是说你当下所执行的这一个策略你要把它设成一。相对的，你之前曾经执行过的策略，也就是你之前曾经走过的 state action pair， 然后去做一个衰减。我们前一次足迹的衰减方式是怎么做呢？它是要乘上折扣因子与衰减参数，然后同时乘上这两个东西，来降低这个过去的足迹记录它的影响性。那当你间某一个足迹记录如果越多回合没有出现的话，则它的影响性就要越低、哦、它的影响的降低程度就要越大，代表说它的影响性就会越低，也就是说呢你越久远的足迹记录它的影响性就要越小，那当然以比较近期的足迹记录来说它的影响性就要越大、哦、就像我们刚刚前面举的那个例子来说、哦、以我们之前举过这个被退学的例子来说，你们看大学被退学，当然就是你大学没学好，那基本上它的影响性最大嘛。那我们跟各位讲过，大学没学好有可能是你过去没有学好的原因，但是呢如果今天你迁多到哇幼儿园没有学好的话，那当然就是就有点牵强，但是呢你幼儿园没有学好可能真的也有一点点影响性在里面，那只是说它的影响性没那么高。所以说呢按照我们前面所提到这个被退学的例子来说，你会发现到
越久远的原因，我们讲越久远的这种足迹记录，它的影响程度会越低。好，所以说呢，以莎莎烂打来讲，它 Q 值的更新来说，主要的设定原则是在这边，越久远的足迹，它的影响程度越小，但是呢，不是代表说它没有影响性。好，来，那所以说呢，有关于这些足迹记录它的那个影响程度的降低来说，就是靠这个折扣因子以及衰减参数相乘来去乘上这个足迹记录，来去降低各个足迹记录它的影响程度，它的影响性。好，那我们来看这个烂打主要是在做什么事情？烂打主要是用来衡量是否要考量过去的所有足迹，而这个伽马这个折扣因子来说，它是配合烂打来去做使用。哎，老师，这段话是什么意思？这段话我们用下一张投影片来跟各位做说明。来，各位看一下，我们刚刚有跟各位提到衰减参数烂打，它是用来决定过去的足迹我要不要考量。好，所以说你看哦，如果这个烂打值我把它设成0的时候，代表说呢，过去的足迹我不考虑，也就是说呢，我们的价值矩阵的更新只用单步更新的方式来去做进行。所以说呢，像我们之前所提到的 Sasa 或者是 Qlearning 来说，就是属于烂打等于0的 Sasa 烂打的演算法，因为他们都是进行单步更新的这种方式来去对 Q 值矩阵来去进行更新动作。OK， 所以说当你今天烂打好把它设成0的时候，基本上就是退回到 Sasa 或者是 Qlearning 的这种状态，都是采行单步更新来去对 Q 值去进行更新动作。来，那如果说你这个衰减参数如果是介于0到1之间，也就是不等于0，但是呢可能是 0.1 0.2 一直到1的时候呢，则代表说价值矩阵 Q 在更新的时候，我们会考虑先前的步骤。那只是说呢，越久远的足迹记录它的影响程度要越低，所以说呢，有关于这个足迹记录来说，我们是用这个伽马跟烂打来去做一个衰减。好，来，那各位看一下，我们刚才这边有跟各位讲过咯，足迹记录的影响性高低是由伽马跟烂打一起做控制的。来，那看一下，那当你今天烂打等于1的时候，则代表你先前所有的足迹全部都要被考虑，也就是说呢，你大学被退学，除了要考虑你大学有没有学好以外，还要看你的高中、国中、国小、幼稚园，乃至于你前辈子的状况来去做决定齁。所以说你先前的所有足迹都要被考虑。那只是说呢，它的考虑的影响程度，那个影响性是要靠伽马来去做调整。所以说你看哦，其参考性以每步伽马的比率来下降。好，那相对的，如果说今天伽马是介于0到1之间的数字，比如说 0.1、0.2、0.7、0.8 这样的一个数字的话，则表示先前的足迹有被考虑啦。那只是说呢，因为我们的影响性是以伽马乘上烂打的比率来去做下降，所以说很有可能过于久远的足迹因为太小而被忽略掉。所以说这个烂打如果是介于0到1之间的话，虽然我们也会讲说，诶，过去的足迹我有考虑，但是太久远的足迹有可能因为它的值太小，影响程度太低，所以说呢，使得你的那个影响程度可能会变成0，因此呢，它这个可能比较久远的足迹记录会被忽略掉，因为它的影响值太低，影响值太低。好，所以说呢，各位看一下齁，我们这边有那个原始论文的资料给各位看，各位看一下最左边这张图，最左边这张图的话呢，就是指我从原本的起始点一直走到终止点的时候，我过去所走过的所有足迹，我把它记录下来，这是原始足迹的部分。那如果说今天我们采用的是单步更新法，也就是我们在更新 Q 值的时候，我们采用的是单步更新，也就是让它等于0的这种情况，那此时你这个 Q 值更新，你只根据你前一步的结果来去做计算。但是反过来，如果这个莎莎烂打我们有考虑先前的步骤，那只是先前的步骤我们依据它的那个程度值的衰减去做不同比例的调整，那以这边来讲的话呢，伽马设成1，烂打设成 0.9， 那你就会发觉到你要进行这个 Q 值的调整时，你可能会根据过去的步骤来去进行处理，那只是说过去的这些步骤来说，距离越远的影响程度越小，就这样子而已齁。所以说呢，有关于莎莎烂打来说，我们对于 Q 值的更新来说，过去的足迹会考虑进来，那只是说越远的足迹影响程度会越低。好，
所以说你们看一下，以这个Sasa Lambda的演算法来讲，它整个演算法的处理流程跟前面一开始什么 Q-Learning 啊 Sasa 啊全部都一样，唯独不同的地方就是在第三步这个地方，尤其是这边我们在谈 Q 值更新的时候，它整个学习策略这个地方不太一样。它这边的 Q 值更新来说，它有考虑到过往的足迹记录，那只是说这个过往的足迹记录它是设在什么地方呢？它是跟我们这边的 Lambda 学习率来去做搭配使用，就是说你看哦，一减 Lambda 乘上这个足迹记录，然后呢我们的旧 Q 值再加上呢 Lambda 乘上足迹记录，再乘上我们这边那个我们的目标期望值，齁。所以说你会发现到我们这边的足迹记录全部都是搭配的学习率来做处理。好，那至于说呢这边的足迹记录来说它是怎么做更新的呢，在这个地方齁。这边的 E of SIAJ, 我是靠 Gamma 乘 Lambda 乘上过往的足迹记录来去做那个足迹记录的一个调整。齁，所以说呢整个足迹记录的计算它如何去影响我们新的 Q 值的设定，就是在这一条，就是在这一条。那当然一开始的时候呢我们要对足迹记录的设定去做一个处理啦，齁。所以说呢这边整个对于 Q 值的更新来说，其实跟前面的什么 Q-Learning 啦 Sasa 啦齁其实都没有差太远，齁。只有在我帮各位标红字的这个地方有一点不一样，但是整体程序都是相同的。好，那所以说这是有关于 Sasa Lambda 的部分。我们这边给各位题外话，因为我们跟各位有提过，就是进行所谓的增强式学习这个议题来讲，比较常使用的演算法是那个 Q-Learning。 那 Q-Learning 演算法来说它是单步更新的演算法，所以说有些人对 Q-Learning 它单步更新的特性有去做扩展，所以说我这边有提出来几个给各位看的。 Q-Learning 演算法也有改进单步更新问题的版本，比如说 Watkins 的这种 Q-Lambda 以及Pence 他们的 Q Lambda 的演算法，这两个演算法的话呢，都是将前面 Q Learning 演算法它的单步更新的问题去做一个扩展。OK, 那所以说呢，这两个演算法来说，就请各位自己看一下，它的设计理念大概就是跟 Sasa Lambda 的概念很像。